兔子有病，二兔子调，三兔子买药，四兔子熬，五兔子找个小木板，六兔子定个小棺材，七兔子抬，八兔子埋，九兔子坐在床前哭起来，十兔子问他为什么哭，他说大兔子没死就活埋。很少有人讲笑话天上不下雪，今天是一个奇迹，谢谢林妙可，希望你永远这么谢谢。